最后两个叫做红外线跟紫外线，紫外线跟红外线。第一个叫紫外线，就是不可见光当中频率最接近紫色的部分，叫做所谓的紫外线，因为它会产生很强的化学作用，所以又称之为化学线。化学线，紫外线的用途呢？第一个杀菌消毒，紫外线可以切断 DNA， 所以你只要是 DNA 做的，被它照了，你就被切断，就塞拉再见。所以紫外线可以杀菌消毒。冷气机广告什么森宝杀菌光，细菌杀光光，就是靠紫外线。你们家里现在买的烘碗机通常都会有附所谓的紫外线杀菌灯，靠来杀菌。然后呢，照射皮肤会产生维生素 D， 然后帮助钙质吸收。所以呢，跟你说你的小狗啊，要吃钙片啊，那要记得出去晒太阳，干嘛？要产生维生素 D， 帮助钙质吸收。我们人也一样，所以呢，当我们吃了钙片之后呢，也要去晒太阳，产生维生素 D。但有些是药品中就是另外加了维生素 D 帮你吸收了，帮你吸收。啊，而且它的用途，重点是它会杀菌消毒，对生命有害，对生命有害，它会杀菌消毒，对生命有害，啊，会把东西宰掉，啊，那个刀锋战士是不是讲那个吸血鬼那个，他就是靠什么紫外线吧？因为为什么吸血鬼不能看太阳？因为太阳中有紫外线，会被紫外线杀掉。对，好来。所以你过度造成紫外线，就会造成晒伤，会对你身体不好。所以我们开始有所谓的紫外线预报，有吧？然后呢，总共有15级，7以上叫过量，15以上叫做危险，这个看看就好了。一般老师考就考这个，请你背。7以上过量，10以上危险。好，学测也考过，不过学测考都是让你数数就好，你只要会数数就可以，要给你个表，然后呢多少级，告诉你说7以上过量，10以上危险，问你说谁的过量日数最多，你只要负责去数就可以了，数完就没事了 ，OK？ 好，就让老师背完就好，背就对了，一般老师考就考这个，然后呢，大气中有个东西叫臭氧。臭氧主要在我们天上的叫平流层的地方，国三地科教你什么叫平流层，这边写10到50公里是平流层的范围，中间有一段呢，这个数字是我见过最夸张的数字，15到40公里，通常都是写20到30公里，20到30公里呢，臭氧含量最多称为臭氧层，这个臭氧可以干嘛呢？可以帮我吸收紫外线。它会帮我吸收过滤掉紫外线，于是就保护了地表上的生物，然后上去保护地表上的生物，所以这个有个臭氧层，然后呢吸收了紫外线，所以呢保护了地表的生物，所以它是一个好东西，臭氧在天上是个好东西，好，地上是坏东西，以后会再提一次，以前教过会再提一次，可是后来我们发现南极上空的臭氧含量变少，好，说白了说，每年春天10月的时候，南极上空臭氧含量变少，变稀薄，我们称为臭氧洞。那有了臭氧洞，就是没人帮我过滤紫外线，就表示它会长驱直入，会对地表生物造成伤害。好，细节国三地科教目前就先看过去。然后为什么会有臭氧洞？就是因为这玩意儿氟氯碳化合物，有人写氟氯碳化物一样，所以它因为它会产生氯气，氯气会阻断臭氧的形成。国中没有教臭氧如何形成，国中也没有教氯如何阻断，就只有告诉你结果记就好了。所以我们有一个叫做蒙特罗议定书，要用来限制我们的CFC 的生产跟消费，国中生只要知道有一个协议叫做蒙特罗议定书，干嘛？限制氟氯碳化合物的生产跟消费，为什么？要解决臭氧洞的问题，这样就可以了。OK， 叫做紫外线。现在叫红外线，就是频率最接近红光的不可见光，叫做红外线。它重点是它跟热有关，
它跟热有关啊。现在连买一些东西，什么远红外线啊，什么会红外线发热衣啊，都这些东西都是这样。红外线会跟热有关，它跟热量有关，所以叫热射线，它跟热有关。好，啊，就重点这件事情，我们在第一课会再讲一次，会再问你一次，哪一个东西会跟热有关？答案叫做红外线。红外线 ，OK？ 它有什么用途？餐厅用它保温，那跟热有关嘛，照红外线的光跟热有关。然后呢，观察照相，在黑暗中看到东西有几个方法，一种叫做星光夜视镜，那个就是把微小的光线放大。通常在电视里看到就是人是绿绿的，绿绿的样子。另外一种呢，就是靠红外线，它发热发光红外线。电视上就是那个会有个彩色的那个样子，有一些红黄那些影像，都是靠红外线看到，红外线看到。好，黑暗中观察照相，或者是跟它类似的热追踪飞弹，因为飞机引擎会喷热，对不对？你射出去就追了飞机的引擎、飞弹，热追踪，热追踪。遥控，你们家现在很多都有遥控器，遥控红外线，你的遥控上面有红灯，按下这个红灯会亮，那个红灯不是红外线，那个红灯是告诉你我活着，我活着，我正在使用，你看不到红外线，你看不见红外线，而且所以遥控器为什么？你有遥控器，电视在前面，你往旁边打还是会动，为什么？因为光会反射。光快反射，所以目标对着它打旁边一样对，可以有这样子。你那个红灯不是红外线，红灯是可见光，红外线是不可见光。那红灯的目的就是你说我还活着，我正在使用中而已，好，还会这样使用中，不是它不是红外线。OK， 无线传输就是红外线，你们这个很难用，这很难用。它那个红外传输应该两个口对口对口要对好，而且传输速度很慢。所以你通常都不会这样子用，你通常不会用这个，再用蓝牙就好，再用这个东西，但是可以用，只是很难用。我以前有机器可以用，我从来没有用过，因为实在超级难用，要对好，而且速度非常的慢，就很慢，知道就可以了。就是红外线的用途。以上就是跟各位简单的介绍了一下那个紫外线跟红外线，可以吗？有人有问题吗？没，很好。